Hello， 大家好，我们又见面喽。那记得之前的影片跟大家提过嘛，如果遇到人家在办丧事的话，是不是应该绕路？里面有提到这个安灵地点的这个选择，今天就来跟大家分享这样子的一个小尝试。在影片开始之前，还是提醒大家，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不要忘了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好让你能够更增加你的殡葬小尝试。那在跟大家分享安灵地点之前，我们要先了解安灵的期间我们需要做什么事情。大家要记得哦，如果安灵在家里面呢，就有早晚拜饭的问题、上香的问题，然后要有人顾灵堂，亲戚朋友来的我们要帮人家点香、发香、收香、插香。因为呢，这些动作基本上如果让客人自己做呢，是非常失礼的。那么安灵的时间长短有没有明确的规定呢？很多人很犹豫这个问题。在我个人觉得啦，要看往生之后到安排告别式的时间到底有多长。那有的人坚持49天，那就会摆上49天。在这种工商社会之下，大部分人不会太乐意放这么久，除非整栋都是你家的，不然的话，如果街坊邻居看了也会颇有微词。那如果呢，只是单纯一两个礼拜呢，通常大家还勉为其难可以去接受。当然，在自己家里面会方便许多，但是通常也麻烦特别多，因为你家里必须要腾出一个空间来，也必须要有人去处理早晚拜拜的问题，跟捧洗脸水的这些动作跟工作。目前安灵的地点，如果以我的经验的话呢，除了家里面是个安灵的地点以外，那家里空间狭小的话呢，全台湾各地的殡仪馆、殡葬设施里面都会有灵堂的摆设，有些县市呢，他们还有个别的灵堂可以去租用，比如说像台中啊、基隆啊、桃园啊这些地方都有。双北地区呢，因为人多地狭嘛，那相对的殡仪馆的空间呢，也只有大众区，就是大家一个格位一个格位，大概45公分四方吧，它就比较狭小一点，感觉上呢就没有那么的方便。同样的，你也除了拜饭以外呢，也没有捧洗脸水的这个动作，因为空间上不够嘛，就算家属想要自己做这样的动作可能也不太方便。那基本上如果你选择在殡仪馆里面安灵的话呢，拜饭呢可以请厂商能够来服务，或者是在殡仪馆附近通常会有所谓的佛堂啊、会馆啊，他们也有这样的服务提供你安灵的地点。那这些会馆因为是私人的会馆，那通常提供的服务比较多，包括捧洗脸水的这个部分，或者换鲜花水果，他们大部分也都有提供服务。这些不同的地点有什么样的优缺点呢？殡仪馆安灵最便宜，私人会馆安灵呢最整洁，然后服务最周到，但是费用最多。那在家里面安灵呢，基本上呢你不用花到太多额外的费用，因为场地就是我们家自己的场地嘛。但是它最大的缺点就是你必须要人力充足的前提之下才能做这样的事情。建议大家在评估安灵地点的这些条件的时候，第一个考量自己的经济能力，考量家里面人力分配的状况，这两点我想是最大必须要去斟酌衡量的。如果 OK 的话，那你当然有能力可以去处理这样的事情，当然安灵在家里面是最舒适的环境。如果没有能力的话呢，你可能要一点点的财力可以安排到比较舒适的私人会馆。如果这方面的考量都认为呢不是那么健全的话，那建议大家安排在殡仪馆里面的灵堂，不管是大众区或者是个人的灵堂，费用上面当然都会比较节省一点。简单跟大家分享的我们这个安灵地点的选择。那如果有任何问题的话，欢迎在下面留言给我们。也提醒大家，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不要忘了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我们下回再见，拜拜。